当你的手机屏幕张嘴的时候，就说明需要给它重新喂食了。类似这样的屏幕开胶必须得拆机，重新打上胶水才可以稳固。先将屏幕框上面的残胶清理掉，再将屏幕边缘的余胶处理干净。屏幕相对脆弱，一定小心注意，勿用蛮力。最后重新打上胶水，装回屏幕就搞定了。你学会了吗？万能橡皮筋固定，放置2小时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